当美国两艘导弹驱逐舰今天闯入我南海美济礁12海里碰瓷的时候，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动身前往匈牙利，开始他的中东欧三国之行。蓬佩奥的使命和导弹驱逐舰有异曲同工之处，如果概括一下的话，可以称为挑拨之旅，即挑拨这些中东欧国家与中俄，尤其是中国的关系。对此，美国政府和媒体并不讳言，且在他动身之前就公开加以讨论。一名美国高级官员说，蓬佩奥出访期间将对中国华为公司在中欧日益增多的业务表示关切，敦促地区领导人注意来自亚太国家的警告。这些国家由于与中国过于密切的合作而陷入困境，如果翻译成白话就是，最好是不要和华为做生意，最好是不要购买华为的产品。最近一段时间，美国正通过各种方式游说各国，这被俄罗斯人称之为小丑表演。在华盛顿看来，匈牙利大概不算是一个听话的中东欧小兄弟。匈牙利没有像波兰，哪怕像捷克和立陶宛那样，对华为射箭或加以防范，反而公开表示，没有看到华为存在什么安全风险，因此匈牙利政府不会考虑是否要在公共部门禁止使用华为产品。匈牙利政府也没有任何排除华为公司开发 5G 网络的可能性。匈牙利的态度让华盛顿既尴尬又恼火，本来对华为的指控就是莫须有的，美国从来就拿不出证据，匈牙利如此不就像那个说皇帝没穿衣服的小孩吗？这让华盛顿情何以堪。蓬佩奥这次第一站就选了匈牙利，少不了要和匈牙利的总理欧尔班谈判心交交底了。之前类似的谈话其实有过，可欧尔班不但没有听进去，反而有些排斥。据华尔街日报报道，前不久欧尔班会见美国驻匈牙利大使，表示强烈反对美国施压其对中国和俄罗斯强硬的行为。他说希望自己的国家像奥地利一样保持中立。奥地利是七个永久中立国之一。华尔街日报援引一位匈牙利政府消息人士的话说，匈牙利将继续尊重对北约的承诺，甚至加大部署力度，但他将抵制加入美国对抗中俄战线的压力。和美国大使会见之后不久，欧尔班就接到了蓬佩奥的电话。电话里说了什么，我们大致也可以猜测，对中国来说一定不是什么好话。现在蓬佩奥又亲自动身前往做工作，当面协调与匈牙利在涉及中俄等系列问题上的立场。不过欧尔班在现任欧洲领导人中的确算是一个异类，他和特朗普的前高参班农是好朋友，班农称他为特朗普之前的特朗普，其风格可见一斑。在欧洲各国领导人纷纷对特朗普感到不适应之外，欧尔班则对特朗普表达了理解，甚至惺惺相惜之情，称匈牙利无意加入欧洲抨击美国的合唱团。两人的执政风格、反移民倾向等都颇为相近。不过在对华及对俄关系上，欧尔班表现出了难得的务实态度。匈牙利从2011年开始实行向东开放政策，不仅积极改善与俄罗斯的关系，还积极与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对接。匈牙利的经济发展提速，成为欧洲发展速度最快的经济体之一。美国看不下去了。据法新社报道，蓬佩奥此行的一个重点就是想办法逐步瓦解匈牙利的向东开放政策。他会成功吗？不好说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欧尔班截至目前在处理对华关系上展现出的务实态度，即在美国压力之下的独立性，都是值得赞赏的。匈牙利也因为这种务实和独立性获得了实实在在的好处。捷克国内还在争议是拥抱华为
还是拒绝华为。另外听说波兰现在有些后悔了，后悔不久前在华为问题上步子跨得有些大，可能要得罪中国。若没有美国的压力，这是摆在中东欧国家面前闭着眼睛都能选的选择题。但现在一边是大哥锲而不舍的施压，一边是务实合作的双赢效果，选择看起来就有了难度。是的，这个难度只是表象，对具备独立人格和清醒判断力的人来说，这个难度并不存在。